好，那么我们说完了这个基础环境的搭建，我们再说一下这个 pip 包管理工具的简单的配置和使用啊。大家可能有所耳闻啊，之前可能我们讲过很多遍了，在其他的课里边，就是说 Python 这门语言强大之处啊，除了其简易性以外，还有它背后无穷无尽的这些包啊。包其实就是一个这个 Python 的包是个非常庞大的体系啊，而且每年每天都在持续更新，持续更新。所以说呢。我们呢得学一下这个 pip 这个包管理工具，因为你单纯有一个 Python 解释器和它自带的一些包，可能完成不了太多的怎么说呢功能吧。OK， 但是你可以去装第三方的。那么这个 pip 包管理工具叫 pipe 包管理工具呢，它就是帮你去装这些第三方进来的。比如说咱们生成个二维码，那比如说咱们要做爬虫，比如说咱们要去弄这个 Excel 表，对吧？你都是第三方的啊。这个 Python 呢自带没这些功能啊，自带没有这些功能，你装一下，就可以了。所以说呢，我们的这个包的这个 pipe 管理工具很重要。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 pipe 的主要功能啊 ，pipe 的主要功能。首先，比如说为当前的 Python 删除用户指定的包啊，你可以做删除，叫 pipe uninstall， 然后加一个包名啊。举例说明啊，叫 pipe uninstall open pyxl。那这个时候呢，就把你这个包给你卸载掉了，但是前提你是装过啊，前提你装过 ，OK， 前提你装过。比如像 OpenPyXL 这是操作 Excel 表的啊，你装过以后，比如我不想要了啊，你就可以 uninstall 一下。但是这种情况比较少，就我的这个编程生涯里，我只装过，我很少去卸载啊，很少啊，因为这个包也没多大。还有一个功能呢，就是说查看你当前这个 Python 所有的已经装好的包，大家看有一个叫 pipe 叫 pip list 啊，这个空格啊 pip list 啊，就会查看你所有的这个包。比如说你刚装完了 Python 解释器，你就来运行这个命令，你会发现你里面什么都没有啊，只有这几个东西，看了吗？啊，基本什么都没有啊，所以就是比较干净这个环境啊，什么都没有。然后下面就是为当前的这个 Python 安装用户指定的包，这个咱们用的比较多啊，这个咱们用的比较多。你有 pip install， 然后包名，举例说啊，咱们爬虫啊 ，pip install requests 啊，记住啊是 requests 不是 request，OK，这个地方，这个时候呢 ，pip 呢就会从官方下载这个包，然后并给你安装在你的本地啊，安装在你的本地。但是呢，大家会发现有一种问题，就是说，类似于咱们下载不是用迅雷下载吗？比如说你这个断了，对吧？你可以用迅雷续传，但是这个 pipe 它没这功能，它没有断点续传啊。比如说断了，你就得重来啊，大概是这么个情况。特别是呢，我们现在这些包啊，就是这个 pip 这个功能啊，它默认指向的这个地址呢是这个它的官方，这个官方的这个服务器还不在国内啊，在国外。那么我们可以把它这个默认的指向的这个服务器，就下载这个包的这个服务器改成国内的啊，国内有很多镜像，就是说它有什么，国内这个镜像呢也有什么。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很快速的下载。国内有几个大的包，比如像是那个清华大学呀，还有我们的这个网易呀，还有阿里都提供这种镜像，OK，先来看一眼我们这一节课啊，就是我们的爬虫这课需要了几个库啊，4个，很少啊。其实你要把爬虫学会了，其实你需要的东西其实并不多。第一个是我们的 request 库，也就是请求，类似于我们访问网页啊，请求啊，类似咱们网页打着万门.org， 你点回车的时候，其实这个时候这个动作其实就是这个 request 在做的。然后呢 ，BS4 和 LXML 啊，这两个库呢都叫解析，什么意思呢？request 请求下来的东西其实都是文本，但这个文本呢，在浏览器里是可以被解析出来的，但是在本地呢，你把它请求到我们的这个本地全是代码了，对不对？那这个代码它就是个文本，那这个时候呢，由 BS4 和 LXML 啊，它就能把这个东西解析出来，按照一个节点一个节点给你解析出来。比如说你有一个这么一个 HTML 标签，对吧？有 P 标签啊，比如说 div 标签，它能给你解析出来，一层层给你解析出来。这两个库主要干这个功能的。还有一个呢，最后一个呢，就是我们的这个 Scrapy 呢，这个是呢我们的爬虫的框架，对，它就不是一行一行代码了，它类似于什么东西？它类似于给你组装出来了，组建起来一个怎么大型的这种工程的工程化的作业的这么一个框架。你需要爬什么东西，你告诉它，它就给你爬啊，它包含了数据的爬取啊，数据的队列啊，爬取的队列啊，还有数据的保存，它都给你做好，全模块化的东西了，都给你做好了。这是 Scrapy， 所以我们叫爬虫框架。
我们这个目前呢是我们需要通过第三方来获取的4个库。还有一个库呢是什么正则表达库啊，叫 regular expression， 应该就叫 import 一个什么呢 RE 啊，很简单。这个 regular expression 也就是我们的这个正则的库呢，正则的库是 Python 的标准包，就是你不需要用 pip 来安装啊，你装了 Python 它就有这功能啊，它就有这功能。那这儿我就不写了。那么这几个库呢，相对呢都是比较大的库啊，都得一个小几十兆，所以呢就会涉及到一个问题，比如说你这个库从海外的国外的这些服务器上或者源上来往外拉的时候呢，它容易断啊，或者速度特别慢啊。这个时候呢，其实我们就涉及到如何去把这个 pip 的安装源指向到国内的一个下载地址上啊，国内的一个官方下载地址上。